你有裤搭什么上衣好看。大家好，我是真实分享穿搭干货的鲁丁了。要说既保暖又制作的神裤，雪尼尔裤当之无愧。不管你是 O 型、S 型、肌肉型还是小短腿，一条雪尼尔裤通通搞定。今天就要分享我的雪尼尔裤穿搭，全程干货技巧，建议一口气看完。雪尼尔其实是一种面料，做出来的裤子肉眼可以看到紧密厚实的纹理，同时它又是软糯的、亲肤的，手感有点像海绵蛋糕，是扎实松软的触感。这种面料也很好打理，不容易起皱，冬天也很少有静电的困扰，而且弹力超好，抬脚没压力，下蹲的不紧绷。那雪尼尔裤适合搭配什么上衣呢？第一套雪尼尔裤穿搭搭配米大衣，这一套上方是以深浅棕色为主，搭配黑色雪尼尔裤，配色高级，不容易出错，刚好衬托出米大衣的气场，范围十足。第二套雪尼尔裤穿搭搭配羽绒服，用米白色雪尼尔裤做搭配，可以让橘色衬衫穿出简约个性的感觉，看起来也要帅气。内里我搭配了一件摩卡的绒，加上外搭的同色系黄色羽绒服，整体更协调，而且层次感也出来了。第三套雪尼尔裤搭配针织马甲，这种搭法也是今年非常流行的，满满的层次感。上装以牛仔衬衫叠穿黑色马甲，营造层次感，搭配一条黑色雪尼尔裤，整体看起来帅气又解领。三套雪尼尔裤穿搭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是鲁丁儿，有问题的收藏，拜拜。